然后就是把它盖个扁扁的，左边已经快听不到了。耳塞用之前要清洁一下耳朵，不然可能会粘一些脏东西。不能不清，当做清耳朵吗？可以试试看，知道它的特色是什么吗？可以揉耳塞耳朵，可以符合每个人的耳道，因为有些人耳朵长得很奇怪，就会很不舒服。我是说我啦，我戴很多什么耳朵都会很痛。它外面有这个棉花隔它里面的蜡，它成分是凡士林跟蜡，没有棉花的话可能会粘，所以我们就先把它都拿起来。什么触感？我觉得像粘土，有点尖尖的。等一下再塞耳朵，我的耳朵应该是蛮干净的。最近有去月子洗头，他有帮我掏耳屎，掏出一个超大的耳屎，你就把它塞进去。会不会痛？这不会，它是软的，你就把它塞进去，就会符合你。拿下来就是压后面，拿出来。这是我耳道的形状。